最近贺锦丽 Kamala Harris 新闻很少，因为他没有任何的政绩，没有任何可以拿出来给大众看的东西。不过不管怎么样，这个人就是90号。Kamala Harris 做了一个非常好的事情，就是选择了他的副总统，一个左派的社会主义急先锋 Tim Walz。 这个人很爱出风头，很爱吹牛，之前我们的新闻也提到他谎称他的军衔窃取荣誉，他没有像贺锦丽一样在那边躲躲藏藏的，他直接出来面对。以下是他的回应。 With my dad's encouragement, a guy who served in the army during the Korean WarI signed up for the Army National Guard 2 days after my 17th birthday. I served for the next 24 years for the same reason all my brothers and sisters in uniform do. We love this country. Then in 2005, I felt the call of duty again, this time of being service to my country in the halls of Congress. My students inspired me to run for that office, and I was proud to make it to Washington. I was a member of the Veterans Affairs Committee and a champion of our men and women in uniform.I'm going to say it again as clearly as I can. I am damn proud of my service to this country. And I firmly believe you should never denigrate another person's service record. To anyone brave enough to put on that uniform for our great country, including my opponent, I just have a few simple words. Thank you for your service and sacrifice. 这个人真的好恶心，说谎都不打草稿。他说他从军的记录被贬低或者是被毁谤，这就像我出来说我是个女拳击手，然后我拿到了奥运冠军，然后一个真的拿了奥运冠军的女拳击手出来跟我说，你没有啊，你什么时候碰过拳击，你的拳击手套在哪里，对， 你什么时候去过奥运， 你什么时候看过奥运啊，你是个女的吗，你只是一个在 YouTube 上面在一个没什么人看的一个基督教的频道上面讲话而已的主播而已，不是吗？然后我的回应就是，你怎么能这样子贬低呢，又毁谤一个真正的女拳击手呢，我们就应该就是一个女拳击手联盟啊，对不对， Sisterhood OK 拳击姐妹会啊，我不可能这样子贬低你啊，所以你也不应该这样贬低我。我当然不会，因为如果说有女拳击手过来跟我这样讲的话，因为她真的就是一个奥运的女拳击手，然后我不是啊，所以没有人在贬低或是毁谤 Tim Walz 的服役记录，因为他就是没有参战啊，他就是在出征之前逃兵啊，他就是没有拿过枪离开美国啊，所以他就不是一个有参战过的军人啊。我们保守派的媒体在讲的是Tim Walz 说谎，他没有出征过。我们贬低的是他是个骗子，他在做假见证骗选票，他当这样子当上了州长，现在要选副总统。所以我们说的东西并不是对于一个美国军人的贬低，这反而是对于美国真正的退伍军人的尊重。当有人说谎的时候，我们把这样子的严重性指出来，这反而是对于他们的尊重。就像如果有男性然后 有 XY 染色体的人参加在女性的拳击比赛里面的话，我们把它点出来，这反而是对于真正的女子拳击手的尊重。但是左派就是这个样子，就跟 Tim Walz 的说法一样，就是会有人接受他出来讲这些东西，也证明了保守派的策略是对的，他没有像贺锦丽一样装傻，而是出来讲了这些东西，表示真的有用，他没办法忽略这样子的一个攻击。还有个影片，这个女的叫做 Lisa Hansen， 是在明尼苏达州的一个小公司的老板，一个咖啡厅的小老板。她的公司在新冠肺炎 COVID-19 的时候被强制关闭之后，她被 Tim Walz 在明尼苏达州集权政府她被逮捕，她被关监狱。我们来看一下。And COVID happened, and in the state of Minnesota, My business so is located in the state of Minnesota, southern Minnesota. It was a lovely wine and coffee bistro, and it had been in operation for going on 8 years by the time that my business was shut down and destroyed. And when I say it was destroyed, I'm speaking of the being shuttered and not being able to survive that
because of what Tim Walz, Governor Tim Walz, and Attorney General Keith Ellison did to me and to my business, as well as our employees. And so what happened is with the first shutdown, we didn't really know what to do, what was going on, and we did comply. And I hate to say that, you know, looking back at everything I've stood for, but we did comply because we didn't know what else to do. He never fully opened up the state to point this out. Who did he shut down? Governor Walz shut down only some of the businesses. The essential businesses got to stay open. So I guess that means that we were a non-essential business, but so he shut down bars, restaurants, gyms, dance studios, hair salons, etc. Who did he not shut down? Who were the essential business owners? That would have been your big box stores with hundreds and hundreds of people coming to visit through their doors a day, mingling and being close. He did not shut down liquor stores. He did not shut down strip clubs. So we opened up. I can't tell you for sure how long we were open, but immediately within 24 to 48 hours, the state came down on us with a vengeance. They attacked me, a woman, small business owner, as well as other small business owners in the state of Minnesota. They came down, they sent the health department down, they sent everything they could against us. They employed all of their resources against we the people. I went to court, I was found guilty. I was given a sentence to 90 days, which was the max sentencing, and I was also fined $1,000, which was the max fine for this supposed thing that I did where I was standing on my rights. 所以这个就是民主党副总统候选人 ,OK? 支持中小企业的候选人，支持女企业家的候选人。他跟我们加州的 Gavin Newsom 基本上一模一样，长得还比较丑。这个女的只是其中一个被逮捕的 ,OK? 而且被关监狱的其中一个小企业的业主而已，然后只是一间咖啡厅而已。然后他的咖啡厅在卖咖啡，服务想要喝咖啡的人，赚钱来养家，就因为这个样子被关监狱。再说一次，他只是2020年被关监狱的其中一个无辜的人。这个事情不是个案，各位可以上网找，现在有非常非常多的人出来作证，他们也被关监狱。然后 Tim Walz 也是个什么样的人？ Tim Walz 就是说，就是Mind your own business 的人，让我们来回顾一下他是如何形容他的治国方式的。Mind your own business. I will say that. But in Minnesota, we respect our neighbors' personal choices. We may not agree with them or make them from ourselves, but I've been saying this, you all know it. Our golden rule is mind your own damn business. Just mind your own business.It's amazing what minding your own damn business does to make things work better. Business, 商业 那间咖啡厅就是 Lisa Hansen 的 business 啊，她卖咖啡赚钱就是她说 mind her own goddamn business 不是吗？但是mind your own business 是什么？就是她 Tim Walz 只支持只有杀人堕胎才是 mind her own business。Lisa Hansen 这个影片还值得被拿出来，还有一个原因，就是人有多么的愚蠢，多么的健忘，这是一个血淋淋的例子。就是现在在政治层面，每一个国家都是这个样子，在媒体上面，好像新冠肺炎就从来就没有发生过一样，没有人在讨论了。四年前，我们所有的人都经历了 COVID-19、突然一个中国来的感冒侵略了全世界每一个国家社会的每一个角落每一个城市，我们被逼着关在家里面戴着口罩，什么都不能做，不能上班，不能去教会，影响了我们每一个人的生活。你就回到四年前，全世界什么都没有，所有的企业全部都关着，只有 COVID， 新闻上面也是，然后再连教会里面讲的东西也是，不管我们喜不喜欢，不管我们接不接受，全部都被强制的要去服从。如果有人当下告诉你说，这个新冠肺炎有如过往云烟 ，OK， 船过水无痕，2024年的总统大选的时候会一点意义都没有，完全不重要。现在疫情当中被打压被压迫被逼着关自己的店还有自己的教会，100多年的家族企业就这个样子倒了，这些东西都不重要。而且促成这一切的政客，这些在上掌权的人，没有一个会被起诉，没有一个会被关监狱，他们不会需要负任何的责任。
如果四年前有人跟你这样讲的话，你绝对不会相信，你会觉得史上最可怕的事件，这是席卷整个全世界的黑死病的第二次。基督徒还会觉得是啊，是哪个四骑士要来了，可以几个印已经解开了，个七个角跟七个眼的这个羔羊已经掌权了。当时这么严重，现在全部都忘了，人就是这么的愚蠢，就是这么的健忘。Tim Walz 希望建立一个什么样的政府？这个是2020年明尼苏达州发生的事情。如果各位想要转发这个影片的话，请转发这一段，全部都被记录下来。发生的地点在明尼阿波利斯的 suburb 住宅区。各位如果还记得的话，当时明尼阿波利斯的这个市区，因为这个乔治佛洛伊德的事件 ，OK， 全部 BLM 上街头，全面暴动、打砸抢，然后市区里面没有一个警察在维护治安。请问当时的警察在干什么 ？Look at this. They just keep coming.Go inside! Get inside! Get inside! Get your hands down! Let's go! Light him up! Go inside now! Get in the house! Get in! Get in!Are you okay? You got hit? I'm good. They're fucked for that, dude. What? 没有错，各位看到的就是当时的警察还有 National Guard 国民军在干什么，州的国民军在干什么。警察在住宅区执行州长的命令，晚上八点到早上六点不可以有居民在大街上走动。你可以在你自己家的门口站着，但是如果警察叫你进去的话，你就必须听从命令。刚刚各位看到那个片段，下令像这样的事情发生的就是现在民主党副总统候选人，也是当时明尼苏达州的州长 Tim Walz。 他是一个极权主义，各位看到警察对着居民拿着警用的震爆气弹开枪，然后说 Light them up， 朝着居民开枪。这样子只有在电影里面看到的 ，OK， 德国纳粹当时驱赶犹太人发生这个场景就发生在美国。我们知道他是个什么样的人，我们知道他想要打造什么样的政府，我们知道而且有证据他想要促成什么样的极权主义。当他的城市被左派暴徒打砸抢的时候，他指派他的警察还有国民军朝着在家门口站着的居民开枪。发生的地点不是在什么极权主义的中国，不是在北韩，我们知道那些极权的国家，发生的地点就在明尼苏达，就在美国。我希望各位记得这一点，然后帮助更多的人。就算你的朋友是个左派，是个自由派，请你去提醒他们，四年前他们是怎么样被这些政客迫害的。 COVID-19不是个什么过去的历史，不是个什么100多年前发生的事情，我们每一个人都经历过。然后四年前 Tim Walz 为了一个小感冒把人 OK 一间小店的老板关监狱，只因为那个老板开门营业。如果不追求任何的责任，如果我们这次让他跟贺锦丽当选，那我们活该，美国堕落，美国毁灭，活该。不到四年我们就忘了一个这么邪恶的州长还有这么邪恶的副总统，还让他们继续的摧毁美国的话，那这些就是我们应得的。我在读先知书的时候 OK， 以赛亚、耶利米、以西结这些先知书的时候，感触其实是很深的。因为读每一节的时候都感觉圣经上面写的就是我们现在的美国，我们看着我们的社会持续的败坏，我说真的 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以西结书七章九到十三节，我眼必不顾惜你，也不可怜你，必按你所行的报应你，按你中间可憎的事刑罚你，你就知道打击你的是我耶和华。看哪、啊，
看哪、啊，日子快到了，锁定的灾已发出，杖已经开花，骄傲已经发芽，强暴兴起，成了罚恶的杖。以色列人，或是他们的群众，或是他们的财宝，无一存留，他们中间也没有尊荣的。时候到了，日子近了，买主不可欢喜，卖主不可愁烦，因为烈怒已经临到他们众人身上。卖主虽然存活，却不能归回再得所卖的，因为这意象关乎他们众人，谁都不得归回，也没有人在他的罪孽中树立自己。我记得我读到这一段的时候，真的感觉就是自己被骂了一顿，然后只能认罪悔改。但是我觉得我们每一个基督徒都要跟以西结一样，都要跟这些先知一样，我们要把这些败坏说出来，我们要身体力行的去执行神给我们的任务。所以我跟 Felicia 还有 Priscilla 不管再怎么辛苦，也要努力的维持这个事工。不管这个世界再败坏，我们也要做盐做光，因为我们想要经历那些先知那些使徒经历的，因为我们是基督徒，我们不用在乎这个世界上面的政党，什么民主党、共和党、左派、右派，我们只要在乎对错，我们只要在乎神是否喜悦，我们要在乎的是正义，我们要在乎的是真理。所以当我每次听到就是基督徒不用管政治的时候，只要管真理的时候，这句话我是完全同意的。我们不要管，但是我们要介入到政治里面，掌控政治，而且传扬真理。我们要以一个殉道者的心智来守护最起初的爱，还有跟神、跟神跟我们立的约。这就是为什么没有任何一个基督徒这一次应该要投票给民主党，投票给左派的基督徒不是真的基督徒，忽略事实的都不是基督徒，忽略这些人的罪行的也都不是基督徒，只是在帮助魔鬼摧毁美国而已。感谢大家收看，我是 Ethan， 更多美国情报请持续关注爱报道。